刚刚就有一个客人来啊，他就说老板，我那个车吼一直有那个后轮哒哒哒哒哒的声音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就去帮他骑了一圈，我想说奇怪，怎么会有那个哒哒哒的声音？那声音像什么，你知道吗？看看。这个声音，我就骑了一圈，这是什么声音啊？然后我就帮他添上来看，来，我还去问那客人说，你刚刚是去换刹车油？对，老板，你怎么知道？因为你的工具在上面，没有带走，笑到不行。那你觉得我应该要收多少钱把它拿出来？